最重要，我们最担心的哈，其实英文叫做 OSA 的东西，它叫阻塞睡眠呼吸暂停。就您想想看看有没有听过，有些人睡觉的时候突然间停止呼吸，可以到10秒，这一些是非常严重性的打鼾，非常严重性。而这一类打鼾呢，是造成他们呼吸停止，所以可以长达10秒，一天可能可以到1个晚上哦。如果平均我们可能看到的是30次，有者我看过的甚至到1个晚上300次。